今天来看它沃尔沃的 XC90，它的旗舰的 SUV 这台车型啊，那这台车型现阶段价格其实也挺合适的，50多万的一个预算，你可以买到它沃尔沃的 XC90 T8 或者是 B6的智雅裸车，一口价现在能给你干到55左右，甚至是你再聊，我估计还能再研究，对不对？因为它现在的尊享的价格啊，是从47.9万开始起售的车型。它这台车型，你要说最大槽点在于的发动机里吧，只有一个 2.0T 4缸的发动机，你再往高了之后没了，对不起，选不上，对吧？然后新款的沃尔沃的设计语言呢，你会发现这是老款的啊，你这个4顶这块这儿是老款的，你看中网这地方呢是往里内凹的，它呢直接是凸出来的，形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平面，更加的圆润，更加饱满了，对不对？设计语言呢会更加的现代化一些，整体感更强了，对吧？香槟金的这样的一个车漆颜色，我觉得其实挺好。这台车型我是很喜欢的，我买它其实要的不是动力，而且要的是安全，要的是品质，对吧？它这台车型配到了一个轮胎，竟然是一个米其林的 PS4 的轮胎。竟然是一个米其林的 PS4 的一个偏性能点的轮胎，前面用到了一个大的双叉臂，这个级别当中啊，你不给这玩意儿就说不过去了。然后呢，275的一个胎宽，这胎宽其实还是可以的啊，作为这车我觉得还是能拉得住的。B6 AWD 啊，这是一个4驱的版本，你通过这个能看出来它下边的用料，对吧？这种铝的，对吧？用料还是挺多的。来，我们打开后备箱看一眼。6座的版本，把第3排的座椅放倒了之后啊，坐4个人的话，它的后备箱的进深是非常大的，而且呢，它的这个后备箱是一个纯平的地台。我们看看这儿是啥啊？这下巴这儿呢是这个备胎啊，放不了个啥别的东西了。但是呢，这你可以来一盖板，对吧？你这来一盖板，还能再放点东西。这是放倒了之后后排的一个表现，整体感觉还是偏禁欲一点的，对吧？第3排看看这，第3排这里边这还能有个储物空间，只不过这储物空间里边是塑料，外边这一层啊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小摩擦的感觉。第3排的配置其实还是凑合吧，在这个级别当中还是凑合的。来，我们坐进车内感受感受啊。这个坐姿啊，你猛着一看，你会发现它这座椅这么薄，舒不舒服呢？其实沃尔沃在这个坐姿这块人体工程学研究的非常的不错，而且这个腿托你长时间开车的话会很棒。来吧，我们坐进来。方向盘呢依然是这种沃尔沃典型的方向盘，整体的握感呢会稍微的偏细一点点啊，但是呢这儿是凸出来一块，实际操作的时候呢，其实不会太影响到你，因为有的那个车呀，这个按键这地方呢凸出来之后，你去揉方向盘的时候呢，会进行一波误触，但是其实这儿它是有一个坎儿的啊，这个坎儿呢就你往这一窝还行。里边的设计语言我觉得没啥太多说的，典型都沃尔沃的，只不过新款的是啥呢？它内嵌的屏幕给你突出来了，给你突出出来这么一块。这个屏幕对吧？这亮度呢和分辨率也还行啊，也还行。你看这个反应速度啥玩意儿也还可以，然后呢支持了各种的软件，我只能说是比老款稍好一点，但是呢整体的表现还是跟主流的那一些车机差点意思的啊。然后这儿呢是有一个这种织物的这个面板，整体还是给你营造出来是什么呢？这种环保的氛围啊，这个木纹确实很舒服，而且呢，它前排的座椅，别管是主驾驶还是副驾驶，都支持3档的座椅记忆啊。欧瑞狮的水晶挡把，那个这叫什么？灶台式的一键启动，对吧？得拧那么一下子啊，杯架的处理，这就是前排这座椅啊，你别说支撑度还真的是不错的。来，我们去它的后排。前面差不多也是我的一个驾驶坐姿，我们坐到它的后排感受一下。它这个后排呢，因为6座的版本了之后啊，你看见没？它这个坐垫，你这么看好像不是特别奢侈，你发现了吧？不是特别的奢侈，感觉这个座椅稍微小一点，咱实际感受一波啊。我感觉整体稍微偏硬一点。上车的时候呢，这左右两边就你上车这儿，它还是比较软的，但是你坐到这儿呢，你臀点坐这地方呢，整体的感觉还是会稍微的偏硬一些啊。然后杯架是连到它的扶手这地方这儿呢，这儿来了一个杯架，表现就是这样。反正我觉得吧，这个沃尔沃的 XC90 这台车型要的是什么？就真的是个安全，它的高强度钢的占比也好，它的这个安全的执念也好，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啊。空调的出风口，这玩意儿跟 S90 是很像的。关上门有这样的一个隐私的帘儿啊，手动的隐私的帘儿。前面呢是我的一个驾驶坐姿，腿部空间现在还能余一个2拳多吧。我看看这座椅啊，这是最后了，最后的座椅呢还支持个2拳多的一个空间。那这样坐我其实还是比较舒服的，而且是一个剧院式的坐姿。当然这样的话是会牺牲了第3排的一个空间表现啊。
这就是后排它的一个表现。你要真的坐，你说它有多舒服吧？没有，但是它会给到你一种相对来说的高级典雅啊，这是它我觉得会比较吸引人的一个点。而且呢，还有一个就是你如果预算比较小，我想在40-50万，我想买一个大个的 SUV， 而且还想要的是一个一线的主流的一些品牌给到我一些档次感和品质感的话，它其实真的可以。而且现在这些车型后期的养护成本，个人感觉比原来要省得多了。这就是沃尔沃的 XC90， 有吸引你的点吗，朋友？那如果是你的话，在这个价位当中，你会买一个4缸的 XC90， 还是说我会去研究那个6缸的林肯飞行家，或者是我再加点预算去买那 2.0T 的宝马 X5 呢？聊一聊吧。